喝不完的啤酒怎么把它密封保存起来，而且还不漏气呢？或者是想二次再利用这个瓶子，上面没有盖怎么办呢？其实啊，也可以用一个饮料瓶盖把它给拧上去，但是呢，不能直接这样拧，因为直接拧啊，你看这盖子比较大，而且这个盖子上面是有丝扣的，而这个玻璃瓶上面没有丝扣，所以说这样是不能直接往上拧的。我在网上看到一些大神给大家分享的方法呢，是可以啊，用个饮料瓶给它制作个盖子，非常的紧密，里边的水啊往外倒过来，它也是滴水不漏的。这个方法非常的神奇啊！到底好用不好用呢？今天给大家来测试一下，看一下这个到底怎么样。首先呢，就是它的方法呢是先把这个饮料瓶给它用个刀片或者是剪刀给它先剪开，剪一半，用一半就行了。我们把它先弄开，分开以后，然后呢，先找一个抹布，把饮料瓶里边这个水给它先擦干净。不擦干净，等会儿啊可能会影响它的密封性。擦干净了以后，然后呢，它是这样操作的：把这个瓶子，就这样套在玻璃瓶上面，然后呢是用一个打火机给它烤一下。因为这种塑料啊，它说是有一种收缩性的啊，它到底你看一下这个边上这么大，它到底收缩性有多好呢？怎么样呢？到底我们来测试一下，看一下到底好用不好用啊。首先这样。试一下到底好用不好用。看完之后啊，我感觉非常的神奇。我们来看，现在这个塑料啊已经都收缩在一起了。周围一圈都给它加热一下，加热均匀一些，越均匀效果越好。可能是我这个火焰太小啊，加热的速度也比较慢。你们看，现在呢已经收缩的很多了。我这个瓶子里面是有水的，等会儿来测试一下密封性到底好不好。我感觉这个塑料瓶收缩性没有这么大，烤了半天了才收缩这么多，这个速度啊太慢了。现在啊我要上喷枪了，喷枪火焰更大，我们看一下这个效果怎么样。还是这个速度比较快。OK， 来看一下，感觉还是非常紧的。把这盖子拧上，测试一下密封性，漏水不漏水。哎，确实没问题啊，滴水不漏。看来这个方法还真不错，是真的。你看没问题是吧？一点水也不漏，周围也没有漏水。好了，视频感谢大家观看，我们下期再见。我是真的没有想到，原来在钻头上面这样给它套个塑料管，没有想到它居然这么厉害，这么好用。很多人用这种手电钻给这种厚钢板或者是不锈钢上面打孔的时候，往往呢就是一个眼儿没有打透，就把钻头给烧坏了。但是呢，也有很多人啊，就是用同样的这个钻头，可以啊一口气在这么厚的钢板上面连续啊打很多孔，也烧不坏钻头。包括这样的不锈钢也是一样的，很轻松就可以把它打透，也不会烧钻头。那么根本原因在哪里呢？今天跟大家来分享一下，如何就是用这个钻头可以一口气打很多的孔，也不会烧坏上面的钻头。首先呢，我们在钻孔之前，先把这个钻头给它先拿下来，给大家分享一下这个方法啊。拿下来之后，然后呢，我们在这个钻头上面给它套一个热缩管，套到这个位置就可以了。接下来呢，就是用一个打火机给它烤一下，轻微的烤一下，只是让它固定在这个钻头上就可以了，不要烤得太过火，就这样就可以了。接下来呢，咱们就把它再安装到手电钻上面。好，安装好以后，在无论是这种厚钢板给它钻孔的时候，还是不锈钢钻孔的时候，钻之前，首先呢，先在这个钻头上面给它滴点缝纫机油，要滴在这个上端这块位置，在它钻头两侧都滴上。滴上以后，然后我们来看，接下来这样往上面钻，你看没有？钻的时候，上面这缝纫机油它会不断的往下滴的，它可以起到一个润滑的作用。这个时候我们来开始往上面钻就可以了。钻的时候用手按住这个手电钻，要用力往下按。我们来看钻的效果怎么样？
看这个墨织的非常快，转速也非常快。我们来看，这么厚的钢板马上就要钻透，看一下钻的速度非常快啊。我们在不锈钢或者是这种厚钢板上面打孔的时候，因为比较厚，打孔的用的时间也比较长。如果就这样直接来钻的话，时间长了以后就很容易把这个钻头给它烧坏。所以呀，大家以后就用这种方法就可以解决烧坏钻头的问题了。看没，钻没几下，你看马上就打穿了，怎么样？打透了是吧？而且这钻头一点也没有任何问题。加点缝纫机油，它的作用呢是可以起到一个降温的作用。用这个方法呢，无论是打这种非常厚的钢板，或者是这种不锈钢，都可以很轻松的一口气打好几个孔，也不会烧坏上面这个钻头。这方法呢非常的实用。好了，视频感谢大家观看。我是真的没有想到，原来用一个硬币就可以快速的把两个一样粗的 PVC 穿线管给它接起来。这个方法呢简单又实用，今天呢给大家来分享一下。昨天啊，就是我在干活的时候发现啊，这个 PVC 管上面的对接头已经用完了。这个时候啊，如果去买一个的话，来回太耽误时间了。今天给大家分享的方法呢，其实我们可以用个硬币就可以把它给接起来。你看一下，这两个 PVC 管啊都是一样粗的，如果这样直接接的话，肯定是没有办法接的，是吧？我们找一个硬币，硬币呢我们都知道啊，你看有1元的、1角的、5角的，还有1毛的。它的大小都不一样，我们找一个大小合适的，比如就这个1元的，我们来对比一下这个直径，这个有点大，那么我们找个5毛的再来测试一下，你看一下，这个直径是一样的，我们用它呢就可以快速的把管接起来了。其实如果没有硬币的情况下呢，找一个就这样的铁垫也是可以的，大小一样就行，这个也是合适的，我们用这个铁垫也是可以的。在操作之前，我们首先呢，先把这个铁垫给它安装到手电钻上面。用这个方法呢，速度是比较快的。我们先给它夹在钻头上面。好，夹上去以后，我们来看，接下来呢，我们用这个接的时候啊，先在这个管里面给它先穿一下，给它扩一下口，给它扩一个喇叭口出来。我们来看。这样慢慢的旋转，让这个铁垫旋转到塑料管里面，转进来以后，然后呢，我们左右晃动一下，给它再扩一下，尽量呢把这个喇叭孔往里面扩，扩得稍深一点。你看，扩成这个样子，基本上呢就差不多了。然后呢，我们来测试一下，先把里边这个碎渣给它清理一下，清理完以后，我们把这管给它塞进去。我们来看，这样也是比较紧。对接好以后也是非常牢固的。我们看，把它给捅进去，接完以后，我们来看这个效果还是非常不错的。你看怎么样呢？大家如果还有更好用的方法呢，我们可以在评论区共同讨论学习一下。感谢大家观看。我是真的没有想到，原来用打火机把这个废旧的电线给它烤一烤，它的使用价值立马就翻了很多倍，在生活当中啊非常的有用。今天呢，给大家来分享一下。首先我们来看，先用打火机把这条电线给它烤一下，先拔掉外边这个外皮，拔掉之后，然后呢，给它拧一下，像拧麻花一样，给它先拧一下。我们看拧成这个样子以后，然后呢，把它对折，折过来一下，然后再折一下，折成这个样子。我们用它可以做什么呢？你来看。像家里的这个 LED 灯坏了以后啊，我们用它就可以快速的修好家里坏掉的灯。我们看，把这个灯给它插上电以后呢，它不亮。像这种坏的灯啊，大部分都是上面的灯珠坏掉了。我们如何知道哪个灯珠坏了呢？我们检测的时候可以啊，用个硬电线这样折个这样的，就可以快速的检测哪个灯珠坏掉了。我们来看，这样短接住哪个灯珠之后，然后这个灯亮了，就说明啊是哪个小灯珠坏了。我们来看，你看短接到这儿以后，这个灯亮了是吧？亮了就说明啊这个灯就这个小灯珠坏掉了，它坏掉一个，整个灯它就会不亮。找到这个坏的灯珠以后，然后呢先拔掉电源，我们找个东西把这坏灯珠给它抠下来，抠下来以后，然后给它刮一刮。刮完了以后，我们来看，
像这种换液的 LED 灯啊，一般都是用电烙铁给它直接焊起来。但是呢，没有电烙铁怎么办呢？其实我们也可以快速的修好它。我们呢就是可以用这个报废的电线就可以了。在修复的时候呢，我们先把这个电线这一头用剪刀，我们给它先剪下来。OK， 剪下来以后，然后呢，我们再找一个电工胶带，给它先剪下来一段，然后把这个废电线给它放在胶布中间。放好了以后，然后我们来看，把它贴在坏的灯柱上面，对准位置以后，然后呢，把它按压上去，按压的牢固一些。就这样粘好了以后，然后呢，我们再给它插上电来看一下，你看怎么样呢？这个灯亮了，是不是？修好这个灯是不是非常的简单，是吧？这个就是废旧电线，用打火机给它烤一烤，它的使用价值立马就翻了很多倍，是不是？如果直接扔掉的话，就有点太可惜了。所以说呢，大家可以留点这个废旧的电线，修灯是非常好用的。好了，视频感谢大家观看。没有取卡针，怎么快速的把这个卡槽取出来更换手机卡呢？今天给大家分享2个非常好用的方法，特别是第2种方法，非常的简单又特别实用，只需要1秒钟就可以快速的把它给取出来。无论你是在家里或者是在外出的时候，都可以快速的把它给取出来。很多人呢都是感觉这个取卡非常简单，只需要呢在家里找个针就可以了。但是呢，像这个针很多家庭已经没有了，因为呢经常不干针线活，所以说这个针也是没有的。那么还有一些朋友就是说可以用一个牙签也可以快速的把它取出来。但是呢，这个牙签大家以后千万不要用，因为这个牙签硬度不够，捅的话很容易把它给捅断。如果断到手机里面的话，再取这个卡槽的话就非常的麻烦了。所以说呢，大家这种方法一定记住不要用。今天呢给大家分享第1种方法呢，都是我们可以先从家里找一个这样的订书钉，可以把这个钉我们给它拆下来，用这个东西也可以快速的把它取下来。因为这订书钉在家里也容易找到，是吧？像孩子学习的资料不用的这个资料，可以把这个钉给拿下来，然后给它掰一下，你看就用它就可以取针了，就可以取这个卡槽了。我们来看，把它塞进去以后，我们往下按，你看很轻松的就给它拿出来了，是不是？因为这个在家里是比较常见的。那么第2种方法呢，我们如果连这个东西也没有怎么取这个卡槽呢，其实还有另外一种方法，就是我们来看，像这个钥匙家里都有，是吧？无论是出门的时候或者在家的时候，都有这个钥匙，出门也是随身携带的。其实我们也可以用这个钥匙快速的把它给取出来。取的时候呢，我们首先来看，先找一下这个钥匙上面这个圆环，找一下，找个比较稍微细一点的。我们看这个上面钥匙扣上面这个圆环比较细，我们用它，你看也不需要把它破坏只需要就这样把它给先弄起来就行。弄完以后它也不影响使用。我们来看，就这样把它给弄开以后，这样把它放到这个里面，我们来看就可以你看1秒钟就可以把卡槽取出来了，你看是不是非常的快速，是吧？因为出门的时候会随身携带钥匙，所以说我们用这个方法就可以快速的把它取出来，而且取完后这个也不是，它也是可以不影响使用的。大家呢如果还有更好用的方法，可以在评论区我们共同讨论学习一下。感谢大家观看。洗衣机不能排水该怎么维修？今天视频给大家来分享一下。你看这台洗衣机，把它调到单脱的单位，然后按启动的开关，看着上面这个显示一切都正常，但是呢听不到排水的声音。像这种不能排水的洗衣机它一般和这个主板或者是排水电机是有关系的。在我维修的过程中，其实像这种情况，排水电机坏的是比较多的。我们来看一下，你看里边这个水一点也没有往外排出。现在咱们把它先关掉，然后呢先把洗衣机的水龙头给它关掉，然后呢把这个进水管给它先拧下来，拧下来以后呢，再接下来把洗衣机的电源线给它拔掉。洗衣机不排水，其实这种故障维修起来还是比较简单的。我们弄完以后，先把洗衣机后面这个铁壳给它先拆下来，这上面就这几条螺丝。打开后壳以后，我们来看一下下面这个白色的这个带个小钢丝的这个就是排水电机。然后呢，我们
先给洗衣机通上电，然后呢，给它先打个开关，还是先给它调到脱水的这个档位，然后呢，给它按下启动，来看一下这个排水电机上面的钢丝有没有往回拉，仔细看一下，并没有任何反应，没有往回拉，是吧？我手指的这个位置就是洗衣机排水电机的牵引钢丝。然后拔掉电源，先找一下这个电机上面这2条线，这个呢是客户以前更换过这个排水电机，先给它把线头给它弄出来。接下来呢，给它先接一个腕表，对，就这样，把腕表接好了以后，接下来呢，还是把它再打开，还是调到同样的就是排水的档位，然后点启动，来看一下这腕表，测一下电机上面有没有电。你们来看，是有237伏的电。有电，然后这个电机上面这个钢丝没有牵引的动作，没有拉，没有干活，就说明是这个排水电机坏掉了。它有电不干活是吧？那肯定就是它的问题。现在呢，我们就把这个坏的电机给它拆下来，然后呢，现在这是一个新的电机，安装的时候也非常简单啊。就刚才拆的时候忘了给大家拍视频了，看一下安装的时候呢，就是先把这钢丝给它弄到这个塑料卡扣里面，弄上去以后，然后这个固定电机这个支架上面就2条螺丝，就这样，上面一条，下边一条，给它拧牢固了就可以了。你看到最后呢，再把电机上面这2条线给它再接起来，缠上胶带就可以了。怎么样呢？这个洗衣机不排水，就这么简单就修好了。朋友们，大家好，今天给大家分享个视频，就是我们家里边的智能手机，如果在长时间不使用，或者是放置的时间比较长了，点开机键给它或者是给它充电，手机都没有任何反应。像这种情况，它大部分都不是手机有问题了，它这个是内部电池有问题了，就是电池亏电亏得太厉害了，或者是休眠了。像这种情况，我们就需要把手机拆开，给它强制充下电池就可以了。这个维修也非常简单，不需要更换新的电池。拆手机壳，首先要把这个卡槽先给它取下来，然后找个刀片，把周围可以抠开。好，现在这个壳已经拆了，然后把这个黑塑料盖再拆下来。这一块就是手机的内置电池，这个电池这个排线座这儿，我们看一下，这儿一个加号，这个加号就证明这里是个正极，这个减号在这儿，就证明这儿是个负极。我们测一下它的电量，现在电池的电压是2.69。给这个电池强制充电，我们需要找一个2安的这种手机充电头，不要太小的，太小的话1安啦或者更小的情况下，有可能强制充电充不进去。然后再找一个旧的数据线，就是手机充电线，然后从中间剪断，黑的是负极，红的是正极，这头接上这个欧一夹，我们把这个头然后插在这儿。这个电池座这边是个铁片，金属片，我们粘个纸，不要让它连电了。粘个纸以后，然后给它窝一下，然后用这个欧一夹，正极对正极，负极对负极，我们给它加上。好了，现在已经充了都半个小时了，我们试一下，看看这个手机能不能开机了。现在应该可以了。好了，这个手机已经成功修复好了，不需要换新电池。好了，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我们下期再见。朋友们，大家好，这种热敏电阻在电板当中用的是比较多的，也很常见。今天我们就聊会儿它在电板上面的作用以及它的好坏判断。这是一个电动车充电器，我们首先了解一下这个热敏电阻，就是包括它的型号，我们看一下 NTC， 就是它是个负温度系数的热敏电阻。这儿一个5就是它在常温的状态下，它的阻值是5欧姆。后面这个15就是它的大小，它的规格，它这个直径就是15毫米。
这个标注的就是它的型号。我们测量一下，它在常温状态下它的阻值是多少？5.0是吧？5欧姆，这是一个正常的热敏电阻。负温度系数的热敏电阻，它都有一个共同的特性，就是它的阻值会随着温度的变化而变化。就是它温度越高，它的阻值会变得越来越小，它的最小阻值可以达到0.1欧姆。当它的温度变到常温的时候，它的阻值也会慢慢的变大，会变到和它标注是一样的阻值，就是5欧姆。当我们给电源板通上电以后，它会给这个主滤波电容充电，充电的瞬间，这个电流非常大的，就相当于这个正负极直接短路一样，所以说电流非常大。串联这个热敏电阻就是为了降低它的电流，从而达到前级这些元件不会烧坏。快速判断它的好坏方法就是用温表测量的时候，如果它是开路的状态，没有任何阻值，就证明这个100%就是它坏了。如果测量有5欧姆的阻值，我们就可以99%的判断为它不坏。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我们下期再见。朋友们大家好，今天修一台奥克斯的油烟机，它问题是不开机，看到没有？这样能听到电机嗡嗡的响，就是电机不能启动，就是转不起来电机，有嗡嗡的声音电机上面。像这种情况，电机上面有嗡嗡的声音，就证明这个电机上面是有电的，有电电机不转。像这种情况，一般的都是启动电容有问题。如果换个启动电容还是不行，就是电机坏了。我们先把电容拆出来，换一个试一下。它的电源板在这个位置，我们拆开以后，看一下电容已经烧成这样子了，全部烧流了啊！这烧了个大窟窿。这是一个4微发的电容，我们换个电容，然后再试一下。这个就是拆下来的电容，坏的比较严重啊。这一个是新的，也是4微发的。我们现在测试一下，看它能不能转了。通上电后开机，再试一下，没问题了。现在电机都转了，这是一个双电机的油烟机，两个同时都转了。这一个是慢档照明，这一个新电容现在把线已经都接好了。我们看一下，它这儿是有2个电容，2个电机。为什么坏一个电容，2个电机都不启动了？知道的朋友可以在评论区留言，我们共同讨论一下。好了，视频今天就到这里了，我们下期再见。朋友们大家好，前天我订的这个8毛钱买的电烙铁套装已经到货了。我们看一下，这是电烙铁，这个是汉西斯，这一个是松香和清洁棉。挺超值啊！打开我们试一下电烙铁，看它的温度怎么样。看这个线长短还行是吧？这个线大概有80公分长吧。松香，我们把它通上电，试一下。这是一个外热式的电烙铁，这电烙铁热得挺快啊，现在已经冒烟了。新烙铁冒烟是正常的。这汉西斯好像是0.8的，0.8粗度，刚插上，温度还不行，还得稍等一下。温度可以了，现在这个锡也可以融化了。我们拿个电源板来焊一下。
这个热度还行啊。你说现在就是8毛钱能买什么呀？是不是？就这个汉西斯单独买，估计最少也得1块钱。所以说，这个对一些新手使用是比较不错的啊。这个套装8毛钱，烙铁、汉西斯、松香都有了，温度可以，用着不错。看到没有？现在这边这个烟冒的也小了，使用2次的话，它就不会出现再冒烟了。大家说一下这个8毛钱的烙铁，你说他们商家他是怎么想的？他难道都是赔钱卖吗？我是想不明白，人家为什么要卖8毛钱？今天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了，我们下期再见。今天才发现，原来家里的剪刀不管有多钝，只需要用一个废旧的锯条就可以让它变得锋利如新。可能很多人啊都不相信，今天这个视频啊就是一镜到底不剪切，来看一下这个效果到底啊有多好用。我们来看这把剪刀，先来测试剪个纸，我们来看一下，你看根本剪不开，是不是？然后呢，我们再来剪个线头来看一下，你看也是剪不断的，是不是？如果用它来剪个布头啊，那就更没有办法剪了，是不是？今天给大家分享这个方法呢，就是我们用锯条就可以了。以前呢，在农村的时候啊，因为家里穷，很多人呢都没有磨刀石，于是啊，村里边一些老人就想了一个方法，用个锯条就可以让它变得锋利如新。我们先看这个锯条，这一侧啊是有带锯齿的，另外一侧是个平面，我们用这个平面就可以让它锋利如新。再来看这个剪刀，上面这边是一个大斜面，然后呢这边是个小斜面。我们在处理的时候呢，就用这个锯条上面这个平面啊，一定要记住啊，不能用这个锯齿的这一面，用平面我们来给它处理。处理的时候呢，就这样用这个平面来刮剪刀这个最小的这个面，不要刮正面。如果刮正面的话，无论怎么刮，它也是没有任何作用的。我们刮这个小面，这样你看，这样来回的刮，你看，在这边刮个10下20下，你看这边刮完了以后，然后再刮另外一侧，也是一样，就这样刮，顺着这个小面它的角度来刮。你们看，大概也是刮个10下20下，根据剪刀的情况啊，如果剪刀非常的钝的话，就要多刮几下。我们看，给它这样刮完了以后，然后我们来看，接下来咱们就开始来测试，看一下这个纸能不能剪动。我们来看，你看很轻松，你看就把它剪断了，是不是？你听着声音非常的快，听，是不是非常好用，是吧？这个啊就是家里的剪刀钝了以后呢，我们其实如果没有磨刀石，不会磨剪刀的情况，我们就可以用个废旧的锯条就可以了。因为这个锯条是钢的，它的硬度非常高，用它呢也可以快速的把这个剪刀给它磨得比较锋利。好了，视频感谢大家观看。朋友们大家好，今天我们修个电扇，我们看电扇它的问题就是不转了，调哪个单位都是一样，都是不转，然后也听不到电机上面有嗡嗡的声音。像这种情况大部分都是内部电路的问题，我们把它来拆开检查一下。电扇不通电这种情况，我们首先要检查这个电源线，还有就是这个定时开关，然后就是这一个黑色的，这是一个防摔倒开关吧，这是一个安全开关。意思就是这个电扇如果摔倒了，摔倒以后呢，它在平放的情况下，就现在一样，平放的情况下，它是不导通的。我们一步一步的检查，先检查电源线，这一条通，然后再检查另外一条，是到这儿，电源线是没问题的。然后我们再测量一下这个定时器，红色线一条在这儿，另外一条是在这儿，这个定时器也是没问题的。然后我们就需要再测量一下这个安全开关。测量安全开关的时候，我们不能这样平着测，这样是不导通的，我们要把它给立起来测试。用温阳表的风鸣档，我们测一下，没有任何反应，就是这个开关坏了。我们把上面的2条线拆下来，直接给它接一块，
试一下。直接接一块应该就可以转动了。这个接好以后，我们还是套个热缩管，通上电，我们把开关打开，1档可以了啊，转了已经，2档、3档都挺正常。好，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我们下期再见。朋友们，大家好，今天修一台液晶电视机，我们看一下这个电视机的问题啊。通上电以后是红色的指示灯，我们开机看一下，变为蓝色，屏幕闪一下之后，这个就变成红色了。像这种情况，我们就拆开检查一下，看看到底是哪儿的问题。拆开以后，我们看一下，这个里边是比较简单，这是一块电源板，这个是背光灯的驱动横流条，这一块是电视机的主板。我们先分析一下这个电视机黑屏的故障。有一些电视机啊，就是开机以后它能正常开机，开机以后它是黑屏，不过它是有声音的。像这种情况，大部分都是这个背光灯条坏了，有一少部分就是这个电源板或者是这个背光灯的横流板有问题。像这台电视机，它是开机闪一下屏，然后就关机了。像这种情况，我们首先要检查这个电源板，看它的输出电压，看看正常不正常。我们看一下这条线，它是直接连在这个主板上面的。我们用腕表来测量一下它的电压。这个电压是11.8伏，电压是正常的。然后我们开机看一下这个电压有没有变化。开机以后，然后这个电压瞬间就掉下来了。刚才我们看到了，在没有开机的时候它是11.8伏，在我们开机的时候，它的电压被瞬间拉低到7伏多。我怀疑是这个电源板它的承载能力变差了。我们把它拆下来看一下。大家仔细看一下这个电源板，有没有发现特别惊喜啊？看到了没有？这边这个电容鼓包了，是吧？它鼓包以后就会容量变低，然后就会出现承受负载能力变差。我们把它换上，应该就修好了。电源板上面的这个电容鼓包是电源板的通病，这个问题啊，我遇到过很多。这个旧电容是25伏1000微发，我们给它换一个35伏1000微发的，这个耐压值更高。换好以后，我们就给它通上电，试一下看看能不能开机了。我们点一下开机键，红色转为蓝色，屏幕已经点亮了。这问题非常简单。好了，朋友们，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我们下期再见。